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Jill，欢迎来到我家八月份的花园，请您来坐一坐，顺便分享养花种菜的小心得，希望给您带来一段美好的时光。如果您喜欢今天的内容，不要忘记点赞以及订阅我的频道。这些绣球是在六月份的花园视频跟大家分享过的，现在呢可算是开到极盛了，蓝的蓝，紫的紫。花团锦簇，非常的美。八月份盛开的还有百合，上个月呢只是刚刚的初露头角，现在就完全已经盛开了。这些是前三年种的，今年是第三年开了。花园的另一个角落开的这些白色和粉色的，是今年年初刚刚种下的，第一次开。这些百合不但花朵美丽，而且气味芬芳。我想我们国内好像是叫做香水百合吧。那么几朵就能让整个院子都充满芬芳的气味，非常的宜人。瓶子里的百合呢，可以把它的雄蕊去掉，这样呢，它的花期会更加的长。下面跟大家分享的是大丽花。这些红色的阿拉伯之夜呢，从上个月的正红色变成这个月晒多了很多太阳的深红色，颜色仍然是非常的美，丝绒一般的花瓣。这些呢是粉色的大丽菊，这个是重瓣的，还有一个是瓣比较少，可能只有两层的带黄色花心的。继六月份跟大家分享过黄色的大丽菊以后呢，这些呢又冒出来了。这些是侧院的，仍然是前仆后继。其实除了正儿八经的观赏花以外呢，很多植物也会开花。大家现在看见的就是薄荷开的花，招来很多的小蜜蜂。我的这个品种是 Peppermint，薄荷的味道很浓郁。除了这个品种，北美很常见的还有 Spearmint，还有 Chocolate Mint。薄荷的繁殖能力特别强，所以最好种在盆里面，这样呢不会影响到地里面的其他植物。这两株白色的是大家特别喜欢的圆锥绣球，它也叫尖锥绣球、穗状绣球。它作为鲜切花特别美。颜色会从白色变成浅绿色，再变成粉色，以及到最后的深红色。它花期特别长，在我们这里天气比较暖和的北美九区，它可以从7月份一直开到10月份，整整的4个月。在瓶子里的鲜切花干了以后呢，可以继续作为干花放在家里面，接着欣赏。这些是种在容器里的黄色美人蕉，上一个月跟大家分享过。这些是我从籽开始种的 Snapdragon，狮子花。它们一般是一年生。这些是生菜和苋菜，苋菜是从籽开始种的，特别特别好种。加一点蒜和盐炒一炒就很好吃，做汤也可以。苋菜旁边的西红柿也在茁壮成长，今年种了一大一小两种，大的是 heirloom tomatoes。我正在等着果实成熟。这边种的是第二茬的雪豆 snow pea，第一茬的在六月份已经吃过了。这些是新开的瓜花，很好种，不用管。这些是早先跟大家分享过的 western wallflowers，是一种野花，现在已经结籽。很多超市都有卖花果种子，我这两年买的都是 El Jimador 的，适合于 Pacific Northwest 的野花种子。最近超市里面也上市了很多球茎类植物，郁金香和水仙等。一般来说，超市里面上市什么呢？当地就适合在这个季节种什么，大家可以放心的买来种。入秋了，自然少不了菊花争奇斗艳。我会在下一支视频跟大家分享家里的菊花，如果你还没有订阅的话，记得马上订阅哦。如果今天的视频给您带来了一些放松的心情，那就请点赞吧。我们下次在花园里面继续聊。